医生不停咳嗽，先别乱吃药。若出现这些症状，可能是白肺。随着疫情全面放开之后，身边大部分人都感染上了新冠病毒，而且每个人感染新冠病毒之后，所表现出来的症状是不一样的。但是很多人都会出现咳嗽的症状。现在的主要流行毒株是奥密克戎，这种病毒会对呼吸系统以及肺部造成攻击，所以大部分人在感染之后，咳嗽的症状会比较明显。最近一段时间，身边出现了许多重症或者是危重症患者，去医院检查时却查出了白肺，而且这个话题也登上了热搜。什么是白肺？白肺其实是肺部影像学表现的口语化描述，尤其是肺部出现炎症或感染时，肺泡被渗出液填充，所以在影像学检查时会出现白色的区域。但这并不是说只要肺部出现炎症就称为白肺，肺部炎症比较重或者是渗出液比较多，白色的影像区域面积达到 70%到80%，在临床上才称为白肺。出现白肺之后，氧气无法通过肺泡腔进行气体交换，所以无法正常呼吸，也无法交换氧气，尤其是停止呼吸4分钟以上，对于大脑会造成不可逆的损伤，还会严重危及到生命安全。医生不停咳嗽，先别乱吃药。结合这些症状，有可能是白肺。一般来说，在感染新冠病毒之后，会出现上呼吸道症状以及肺部症状，尤其是在感染的早期会表现为发热、咳嗽、咽痛、鼻塞、流鼻涕、嗅觉以及味觉丧失等。感染肺部之后会出现咳嗽的症状，主要是干咳，咳嗽比较剧烈，还会出现呼吸困难、胸闷气短等情况。对于普通的轻型患者来说，会出现斑片状阴影以及实变影。重症患者双肺实变增多，甚至会整个肺部都变白，所以出现白肺现象。危重症患者一般会出现呼吸困难、气喘等情况，尤其是呼吸频率会达到每分钟30次，甚至是40次。此时需要通过呼吸机或者是插管来辅助通气。有些患者还会出现高烧、四肢无力、脓毒血症等。在出现咳嗽的症状时，不要乱用药物，应该结合这些症状，积极寻求医生的帮助。什么样的咳嗽可能侵袭肺部？呼吸道感染主要由于感染的病原体以及感染的季节有关。最常见的引起呼吸道感染的是流感季节，比如乙型流感、甲型流感、腺病毒感染等。此外，与易感人群也有关系。一般出现呼吸道感染的基本都是老人或者是小孩，还有免疫力低下的人群，这些人群容易中招，而且病情也会突然变化。上呼吸道感染以及下呼吸道感染只是解剖的分类，如果没有出现明显咳嗽、嗨痰，主要表现为流鼻涕、嗓子疼痛，一般是上呼吸道感染。如果出现咳嗽、呼吸困难，一般是下呼吸道感染。对于患者而言，如果存在明显的咳嗽、嗨痰、发热等情况，病情仍然在持续发展，如果出现胸闷气短的情况时，应该多加注意，有可能出现了白肺，需要及时就医进行肺部 CT 检查。流感出现白肺在临床上比较常见，如果自身的免疫功能正常，休息比较好，一般很难发展成白肺。所以平时应该保证充足的睡眠时间，对症治疗能够尽快康复。尤其是冬季是流感爆发的季节，如果出现咳嗽、呼吸道等不适的症状，应该多注意休息，同时也要调整好饮食，这样可以让症状尽快恢复。如果3到5天之后，高烧持续不退，而且身体的症状逐渐严重的话，应该及时就医进行检查，避免耽误病情。白肺为什么这么危险呢？因为肺是呼吸器官，人体通过一呼一吸，将清气吸入，将浊气排出体外，而一旦白肺后，肺这个功能就会基本丧失，清气不能进入身体，浊气不能排出体外，相当于人体不能呼吸。
严重性可想而知。哪些征兆可能还是白费了呢？首先就是呼吸困难，上不来气。很多人对呼吸困难不理解，简单话说就是走路就喘得不行，上不来气。如果出现上述表现，很可能已经出现白肺。当下这个敏感时期需要立刻就医。其次就是咳嗽、嗨痰一直不恢复。长期的咳嗽、嗨痰可能是白肺的一种表现，也可能是慢阻肺气虚、痰浊阻肺等的表现。但基于目前这个时间节点，建议大家长期咳嗽不好，最好还是去做个肺部 CT。还有就是面色苍白、气短、指甲紫暗，这几个表现都是肺气不足，体内气血循环不好的表现，也需要加以注意。最后，大家可以在家中准备一个指脉氧夹，这个东西可以粗测我们的血氧浓度。如果血氧浓度低于 95%， 就需要引起我们的注意了。白肺了有什么好的家中治疗方法吗？截止目前，如果发现白肺，说明疾病很严重了，需要立刻就医，千万不要自己在家中尝试治疗，以免延误治疗。为什么白肺了建议趴着呢？白肺后侧卧或者趴着能够改善肺的功能，增强肺吸收清气、排除浊气的能力，有利于改善胸闷气喘的症状。目前已经在临床常规使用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白肺了一定不能执行在家中趴着不就医，一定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，以免耽误病情。最后，马医生想和大家说，新冠肺炎来势汹汹，不论中医西医的方法对改善病情有利，都应该积极的应用，这样对病人来说才是最好的。您说是吗？白肺实际上是一种通俗的肺部影像学特征，特别是当肺部发生炎症或者感染时，肺泡充满了渗出物，因此在影像学上会有一片白色。但这并不是说肺部有炎症就是白肺，如果肺部有炎症或者是渗出液过多，则是白色的图像区域占 70%到80%。一旦有了白肺，氧气就不能在肺泡腔内进行气体的交换，因此如果不能进行正常的呼吸和换气，超过4分钟就会对大脑造成不可逆转的伤害，甚至会有生命危险。人体感染新冠病毒后会产生分泌物，咳嗽是人体保护反射，是打扫战场、修复气道的过程，是身体康复的过程。大部分感染者随着病情的进程，咳嗽症状会逐渐得到缓解，大家不必过分担心。症状较轻者可以多喝温水，加湿空气，吃点蜂蜜或者冰糖炖雪梨等来缓解咳嗽。如果咳嗽症状比较严重，可以借助药物缓解。但如果转阴后出现持续咳嗽，并伴随有胸闷、胸痛、憋闷、缺氧，甚至呼吸急促或呼吸困难等症状时，就要提高警惕，及时就医诊断。天气忽冷忽热，我们一定要随着天气增减衣物，不然的话就会导致人体发生感冒。当出现感冒的时候，呼吸道血管就会收缩，血液供应就会减少，致使呼吸道的局部抵抗能力下降，肺部就很容易被病毒侵袭。所以在日常一定要做好保暖，建议大家随着天气自己增减衣物，如遇大风、雾霾、下雪天尽量少出门。除此之外，如果出现感冒咳嗽的情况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外出的时候佩戴好口罩，这样可以有效的防护一些病菌的侵入。